啊你好，啊，我叫 Rapido，我的汉语名字是酋长。现在我在中国，我在杭州。明天我们先去北京，天气太热了。他是我的朋友，再见，加油，很多钱。Yeah. This is the BBC, motherfuckers. Boss.